普林斯顿、哈佛和耶鲁大学的学者和老师们建议来自各地的大学生一句话，那就是独立思考。独立思考就是质疑权威，即便你身边的所有人都坚持权威观点，觉得他们不容质疑，你也要敢于提出自己的不同见解。这意味着你在决定自己的立场和观点时，不能随大流，不能盲从所谓的时髦，而是要不怕麻烦的学习，踏实论证正反面观点，以及围绕核心问题的方方面面。与其诅咒黑暗，不如点亮蜡烛。大学生不应该只会跟在老师的身后亦步亦趋，而应当主动走在老师的前面。你好，我是沈琳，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天下综论坛。哥大也就是哥伦比亚大学，我相信应该是很多人梦寐以求想要进的大学之一。而现在身在哥大的学生们又会怎么样的来告诫新生应该要如何申请哥大呢？在今天的天下综论坛当中，我们再一次邀请到了 ACI 南加州学院的郭主任，他要跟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到底应该要如何的进入你的梦想大学中。郭主任您好。沈琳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哥伦比亚大学好多人都想进哦，那我就是那个千千万万的被拒的人其中之一的一个。那到底怎么样才可以进哥大？那这些身在哥大的人又有什么样可以共勉之的话语是想要给新生的呢？对，其实在最近哥伦比亚大学他在校内的刊物，他发了一封信给这欢迎所有的刚到哥大的这个新生，这里面他并没有强调说你要多用功，学术成绩多么要达到拔尖，他倒是提醒了，就是说你进来读哥大的时候你要准备好去 challenge yourself， 就是说你要面对各种不同的挑战，包括说你要学会怎么去跟你的室友、跟你的同学、跟你的教授，甚至在街上跑出一条老鼠，然后你要知道怎么去处理。意思就来讲说，你现在的 mindset， 你的心智，你要不能再躲在学术的象牙塔里面，你必须走出人群，走出来跟人群去碰面啊，去互动啊，去理解，就是说读一个大学里面会有很多的 challenge， 很多的挑战，这些都不是只是在学术上，可能更多是生活上压力、工作上啊、态度、人生的很多的问题都该去思考的。OK， 所以其实成绩并不是他写在信里面的唯一想要进哥大的方式，你要准备好的是第一个，你要很强壮的去 embrace， 你要去拥抱所有将会面临到的排山倒海而来的所有的挑战，不管是你室友的挑战、你的 professor 的挑战，甚至是过街的老鼠，都有可能跟你摇旗呐喊，说要跟你挑战。所以，当学生进到一个大哥大或者一个类似很好的大学的时候呢，你要清楚这大学你究竟它是培养什么样的人才，给什么样的公司、什么样的社会去运用你的能力啊、skills 跟 techniques 或者这个知识 know how， 还有一个很重要是培养什么样的人才，这个人才包括你的品德、你的态度、你的观念、你的判断、你的相处的能力。所以哥大为什么在这个欢迎学生的这个信里面来讲，你很多 challenge 是在于他已经指出来你会不会跟你的室友、会不会跟你的同学、会跟你的教授相处，这个相处之道就常常就在哥大或者这些顶尖大学里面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你不会跟人相处，你很多苦日子就在后头了。对，我觉得这个跟郭主任每一次教导我们的，其实成绩只是算最基本的基本分而已了，想要进到好学校，你为人做事处事之道是更为重要的。所谓处事之道，意思是做人必须要圆滑吗？可是在圆滑当中有没有可能是失去了自己，没有所谓自己的 individuality 了呢？其实讲这个圆滑这个字，但一个滑但是不像圆融这么好，如果讲是圆融的话，就是懂得变通，懂得这个分寸啊，这个界限在哪里，其实是对的。那圆滑有时候会取它的不好的意思，就等于是阳奉阴违，或者说假话来故意讨好一些你真正并不喜欢的人，可是又去勉强自己说出一些违心之论的话。其实在圆融跟圆滑比较大的是把这个场景啊 scenario 场景扩大一点，就等于说现在小的这个争执冲突不巧相处，如果你把这个退一点点距离来看，海阔天空，你就不会这么执着这么计较了。所以当人如果说你看的都是你说你未来你的发展有多少，你眼前这种挫折或者一个跟人说有些小小的一点冲突你都可以化解，
就不会去陷在这个泥沼里面，或者跟人家过不去，产生一种敌意或者一种不开心的感觉。因为在大学里面，你没有办法去选择，你真的说我喜欢这个教授，我选的课都是我喜欢的人给我上课，我喜欢选我的室友，选我的同学。Sorry， 你不能选，那你会反而要把你自己的棱角，妹妹嘎嘎，这是我们台语的话，就是你棱角小的地方你要去磨掉，你必须能够去 adapt， 把你放到环境里面去适应。我觉得这是比较重要的一点。并不代表你要违背自己的良心，而当你这个格局看得够大的时候，小事情不会变成你成功的阻碍。所以其实给新生们的这封信，我相信这个写的人不过也是哥大2年级或者3年级的学生嘛，他竟然可以悟透您35年的经验，就是进到学校之后，你要就准备好，你会可能有很多的 challenge， 可是在 challenge 的同时，你必须要记得如何用圆润跟处事跟对人之道来了解到每一件事情都可以圆润的把它处理好的。在这样的前提之下，成绩你刚刚听过了，成绩是要有个基本分的，想要进哥大怎么样会有基本分的成绩？可是我还有其他问题要问你哦。你又提到啦，哎呀，现在 SAT 的成绩啊跌跌下降， AC 的成绩啊也是一直在往下走，我们这一群想要申请的高中生们，甚至是之后的要申请高中生的这些同学们，怎么样才可以拿出自己的想要的成绩出来？好，最近这个美国的学术研究报告有显示啊，在美国的整个小学、初中、在高中啊这段时间的学生，就是学龄义务教育的这高中这些学生，成绩普遍下跌。那不单是英文、数学、历史、科学各方面成绩都下跌。那为什么下跌呢？其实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是 COVID-19， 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一个人是这样子说，在一个好的环境里面能够成长，当你的家庭不能取代学校，因为学校有老师、有同学、有运动场、有实验室，有很多的地方可以提供你这个学习的心态跟环境。而在家庭里面来讲，那就是面对一台 iPad 一个电脑啊，或者一个平板，然后你其他地方都很 sloppy 很懒散，很不集中注意力精神，那这样子情况之下，成绩当然就越来越衰退。这些学生比不上前面已经进大学的学生，也比不上以后过了疫情以后恢复正常的学生，而真正卡在初高中这段学生就变成牺牲掉的一代，他们的实力最弱，所以大学也知道这一点，就这些学生的比起前几年学生成绩下降了啊，不行。那不行的情况之下的话，他们要收学生，他更着重在于说你其他方面能不能去补强你不够的地方。这里面就涉及到一个地方，就是升学谁在帮你做升学的指导跟规划，这方面常常能补足你成绩的不足。如果今天有一个比较专业的，我们所谓专业的升学规划的顾问，可以如何在我们所谓这个 sandwich 的这个时代， sandwich 就像我们现在这样子嘛，之前的那个像 cake 上面的最上面那个 cake 其实是可以吃的，最下面那个也是可以吃的，我们现在中间这一层就是 cream 就是一看到就可以散掉化掉的，如何可以让这个 cream 因为有一个专业的升学顾问就可以出类拔萃？对，其实在美国是公立学校跟私立学校加起来有3万多个学校，超过3万个以上学校，那当然绝大多数是公立的。那私立学校呢，小的学校不少，就是说名不见经传的，这个读了跟没读其实都没有很大的影响，就等于叫做拿一个文凭就算了。但是好的私立学校的确是炙手可热，是吧？就很难进去。那我们现在讲到公立跟私立学校最大的问题在哪里？在美国的这个就是全国的 counselor， 就叫升学顾问啊，就是学校里面的这个管学生的 counselor， 这些他们组成了一个像工会一样的组织，他们做了一个研究报告出来，凡是在美国不管你读公立或私立学校，如果你想要进大学，那个学校里面的配置就是比例来讲是应该一个 counselor 对200个到250个学生，他说最好是200个，但是少也不能超过250个学生。好，这句个出来以后都打脸了什么？打脸了公立学校，因为在美国这个统计下来，你的孩子只要读公立学校平均是一个 counselor 要面对315个学生，快要320个学生，这么多远远超过200个，超过了很大的一个比例。是，但是私立学校为什么受欢迎？我们讲好的私立学校，差的不讲。好的私立学校，他们正常来讲的话，他一个私立学校全美国平均是一个老师一个 counselor 面对是50个学生，但真正好的学校
一个 counselor 可能面对只要25个学生。对啊，我觉得你看这样算下来好了，郭主任，你说公立学校一个 counselor 要对315个学生，基本上啊，这样的数据算下来，一个学生不到一分钟见 counselor 时间啊，因为我还要扣掉寒假，还要暑假，还要 day off， 还要 short days 啊，几乎没有时间可以看到好的 counselor 嘛。如何可以找到像您这样的一对一的升学顾问，帮助学生在这个节骨眼上真正的想要进到他们进的大学，而且不能被退学哦，因为成绩不到那里了嘛，读不到那么好，怎么办？对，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就等于是说美国的很多的研究教育研究机构报告里面都出来，他们一致都同意，就是说你进大学这件事情其实都是就像说你参加任何一个体育竞赛或者一个科学或者一个艺术，你应该有一个好的一个专业的指导老师在旁边陪伴着你，来带着你走这段路。而在过去从亚洲来的这个家长，可能很多家长还没有意识到这个专业升学顾问的重要性，因为就是说申请大学这件事情它不是你孩子这个17岁孩子能够独立自己可以面对的，选学校选科系，准备你的个人的文书自传，课外活动，还有参加比赛得奖，到最后推荐信，孩子17岁不要相信他真的可以完成。那比中国人聪明的当然就是犹太人了。犹太人早在50年前40年前他们都知道，当时不管家庭情况如何，早在50年前的犹太家庭，4个家庭就有一个家庭已经专门就花了一笔钱来请专业的升学顾问在带领这些犹太学生进到好大学。那到了现在是比例更高哈。那我们的亚裔的这个华裔的学生呢，这方面慢慢最近也觉醒了，就是说你想进好大学，你真的要有一个专家来引导你的孩子，否则他的优点出不来，他的亮点看不到，那这样子相对来讲吃亏。所以我认为就是说每一个家庭的孩子，你若真正想要进好大学，你一定在这方面一定要认真思考，你若孩子是不错，但是有一个好的教练名师在指导你升学这件事情上面来讲，真的叫如虎添翼啊！你就是个真的把你的优点发挥出来。所以升学顾问其实对现在学生家庭来讲，它是一个重要的必要的 对我来说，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重要的事情到了最后就成为它是必要的。你还是315名学生对一个 counselor 里面那个芸芸众生吗？还是你是比较 lucky 一点的50个学生里面对着一个 counselor 的私立学校的高中生呢？这些都不是需要的。什么是必要的？是必要要有一个专业的升学顾问，这个升学顾问才能真正的让你在大学的招生官眼中出类拔萃。